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学长。然后我们这里又下雪了，你看我们的车上全都是积雪。今天约了朋友去，吃火锅，家里做。然后打车一直打不到，所以现在只能自己去开车了。自己开车的话，就不能喝酒了，太难了。看看我的车，简直就是穿上了一层白色的车衣。